如果有手机、iPad、苹果笔记本电脑损坏需要机修的小伙伴呢，可以关注一下我们的微信公众号，或者是直接私信我们获取机修方式。关注爱科技，获取情怀案例。大家好，我是李老师，今天给大家带来一台 iPhone 8的维修案例。客户描述是屏幕黑屏，插充电宝，充电宝有反应，但是手机既没有震动也没有声音。至于原因，客户说是一次情绪比较激动的时候往墙上砸了一下，平时也经常摔在地上。本来想出二手，但是因为连屏幕都亮不起来，二手平台基本上都不回收。我们在沟通中也提到了8代由于一些设计问题，维修的过程中可能会存在一些风险。但是客户表示钱不重要，没了可以再挣。里面的照片通讯录这些资料代表了一份独家的记忆，对自己来说是非常重要。那么显然这位客户是没有打开 iCloud 的不过这都不重要了，人生中总会有这样那样的小意外。我们现在就帮这位客户找回这些重要的记忆。先看一下这个机器，这个外壳客户应该是带着套栓的，机子的外壳其实还可以，没有什么明显的磕碰。不过既然坏了，那估计是摔出了一点内伤。现在是按开机键没反应所以我们直接夹电开机看是什么电流。这个电流看到没有？你点一下它就跳一次，你点一下它就跳一次，这是开机大电流的一种形式。经常看我们视频的小伙伴都知道开机漏电大电流的话，都是去找电源的负载。往往这种大电流的故障都是出现在电源给 CPU 和硬盘的供电线路上。大电流在不同的表上显示的电流也会有所不同，一种是刚刚这种非持续性的，还有一种是持续性的。持续性的大电流会导致温度很高，通常能够很直观的找到故障点。你可以用手去摸一摸，上点松香，或者直接使用热成像都可以。非持续性的，因为没有持续性的电流，主板上也不会有持续性的热量。这种情况下，我们可以寄出万用表去测电源给 CPU 和硬盘的供电线路的组织。好的，我们现在拆下主板。8代的主板懂的都懂，我们经常自己同事或者是同行之间开玩笑的时候都会说，8代的板他贴个膜都要报风险的。其实这张主板可以看到还是非常亮的，屏蔽罩、贴纸什么的都在。为了保证这个主板的完整性，我们先测试一下这个硬盘的供电，在周围的电容上就可以测到。硬盘的供电分为0.9伏、1.8伏和3伏，找到对应的电容测一波，0.9伏正常，1.8也正常。这个3伏接地了因为开机的电流是非持续性的，主板上也没有持续的供电，我们要用电源表给它一个3伏的电，损坏的地方呢就会烧出来。这里我们借助一下热成像。刚刚在热成像下对应的就是这颗电容我们现在来把它拿掉。现在测一下这条线路上的组织，看回来了没有可以看到已经回来了那我们现在夹电看一下它能不能开机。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电流目前是正常的那接下来就把它装机测试一下。那么现在手机是已经可以开机了待会再去找一下客服要一下它的密码，然后再具体测试一下功能。问题呢已经解决了，但就像我在开头讲的那样，8代的板子设计是有那么点问题，一旦怎么着摔了也好，进水也好，总之就是坏了。那在维修的时候呢，就会有比较大的风险。修好了能用多长时间，也取决于你对它的爱护。不过毕竟具体案例具体分析，客户想要的是那份独家的记忆，那我们就给他修好。因为我觉得这个客户说的还是挺有道理的，手机只是一个载体。如果说你的手机跟着你经历过很多重要的时刻，里面肯定会保存着很多你认为很重要的东西。不过在这里还是要说一句养成一个备份的习惯还是很有必要的。毕竟手机有价，记忆无价。今天的案例就分享到这，我是李老师，我们下期见。